重生后，我因为私挪公款被送进了局子。陆总，出事了，死了几个？啊，没死人，只不过是之前融资的股东出问题了。这是出了多大的生产事故啊？当初融资的时候，你没查三家公司前几年的经营状态吗？这种套你都能上套，你俩给我找事儿呢？大意了，我俩还去这三家公司看了，员工齐全，经营稳定。杜总甚至耍了个小聪明，去楼下的超市问了一下店员，这家公司存在多久了。陆总，我现在都被撤职了，真不是勾结外人。我他妈的倒是希望你勾结，查一下航班情况，有没有最近时间飞回去的。现在吗？到底出啥事了？没多大的事儿，也就是佳美食品从我手里失去控制，而且我很快会因为挪账进监狱。啊？怎么会这样？他们估计都睡着了，我先打电话问一下机票。最早的航班是明天上午9点的，中午就能回去了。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。别卖关子了。好消息是，其他厂子基本上井然有序的生产，只有总部的这个厂子在闹腾。坏消息是，我已经对佳美食品失去控制权。高伟志现在不是佳美食品总经理，没有资格去湘江那边走程序，宣布融资合同无效。那说明还有挽救的余地吗？按照杜琪峰的说法，对方的1.5亿准备给的，合同约定年底前到账，现在很有可能会提前到账，把35%的股权握在他们手里。唉，怎么了？我刚才看凤霞小跑着去问机票，要走吗？佳美食品出事了。啊？怎么了？很严重吗？佳美，我已经没有控制权了。按理说不应该啊，这些公司投资是为了赚钱，现在把我搞死，他们能赚到更多的钱吗？确实，这种事情太反常了，只要是有点脑子的公司就不会干。当然，这其中不排除一些自我感觉良好的公司，入股后第一件事就是挤走原先团队，然后派自己人过去，把原先团队挤走。哦，但是这有一个前提，那就是这么做能够让企业更好的发展，可这些人干的事儿明显违背了这个目标。所以这背后的人不是冲着钱来的，就是冲着搞垮你来的。我得罪谁了呢？这就你自己知道。不过这么筹划着搞你，说明这人心眼挺小的，很可能是个女人。你呀，竟招惹女人了，报应来了吧。啊？女人吗？嗯，不要钱，佳美这么有前途的企业，入股后第一件事居然是搞垮，然后把我挤压出去不成，把这些条件对号入座，给出来的结果最有可能的就是苏有荣。陆峰的这个眼神带着几分质疑，直觉告诉我，他在一瞬间就结合各种条件判断了出来。嗨嗨，早点睡，明天准备回去。苏总，你明天也跟着我回去呗，这回这事不好收拾，可能要麻烦你。行啊，愿意效劳。如果不是李总经历的多，说不定现在已经被拘。所以一家企业有一个经验老道的财务是多么重要啊，这种简单的局都进，回去后肯定非常被动。 fuck、啊、居然是监听器，这下就全明白了。苏有荣回到房间，心里还在嘀咕，他脑子里全是陆峰的那个眼神。太聪明也不好，弄得我像个弱智似的，把陆峰这样一个人留在身边，将来会不会是个祸患？愣着干啥，坐吧。这位就是分红股不能卖的，当然也可以卖，只能卖给峰哥。
不然你真以为他是傻的呀？这学没白上，学费值了。这顿饭一直吃到了下午三点多，陆峰跟大头聊了不少。你也算是彻底改变了命运，先找了一个大学老教授，进了培训班，后来又花钱找关系，进了一所大专院校，再读两年出来就是大专毕业生。峰哥你放心，我会一直持有佳美食品的股权，毕业后还考虑往财务方面发展，税务、财会、银行贷款啥的呢。散场后，陆峰特意吩咐了张凤霞一句，你别多管佳美食品的事儿，你的重心就是佳丰科技，尤其是熊猫总经理那边有动静第一时间告诉我。你喝这么多，我送你回去吧，你忙你的事情，我去送吧，正好我也在城里溜达一圈。还是凤霞送吧，我都不认识回家的路了。都到这了还怕我找不到家门吗？你怎么回来了呀？爸爸，今天上午的飞机公司出了点问题，回来处理一下。爸爸喝酒了，好难闻。哟，先上楼，凤霞你也上楼喝口水吧。不了不了，我还有事儿，先回去了。你这在哪儿住啊？在天悦酒店住，不用操心了，我先走了呀。出什么事儿了？着急的回来。想你了呗。喝点酒瞎说什么呢，把水喝了上床睡觉去。不睡觉？这么长时间不见，来亲一口。我也要亲。好好好，爸爸亲。